可以看到大楼鹰架倒塌在马路上，占据双向车道，还有汽车正好行经，车头被不偏不倚砸中，就连一旁停放在车格内的机车也惨遭波及。一阵风很大，然后我就听到下，就我以为是这边的帆布，可是不是，就看到对面那个整个鹰架就这样迎风倒下来。好在是刚好是绿灯，不然的话下面几台车都会被砸到。听说也有人受伤。惊悚意外发生在花莲市中山路，经历年初地震后，这栋8层楼高的建筑物进行外墙拉皮整修工程，外墙架了4楼鹰架，没想到傍晚因为强风导致鹰架倒塌，造成一名在下方牵车的23岁女性骑士轻微受伤。幸好当时她站在下方铁皮墙边，而且头上有戴安全帽，并没有被鹰架压到。意外一共造成9辆机车以及2辆汽车受损，目前警消正全力排除障碍。